大家好，欢迎收看新达科技馆。说起刘强东，相信大家都不陌生了。非常著名的一位企业家，相信大家都知道他一手创办的京东。如今的京东也是成为了国内第二大电商平台，因此中国的影响力毋庸置疑。东哥是出了名的对员工好，基本上都是以兄弟相称，这也是能够看得出来一个企业家的胸怀和格局了。如今身为成功人士的刘强东与自己的奶茶妹妹张泽天总是出席各种各样的活动，甚至在一次活动当中，张泽天当众跳舞秀出自我，扭动腰肢太美丽，不少的网友纷纷表示跨灵动，东哥真幸福。不知道这一幕刘强东看了估计都是不好意思的捂脸，不过看到自己的老婆如此有魅力，如此的出色，相信东哥也是为此骄傲的吧。毕竟他自己的老婆就是如此的优秀啊。看到这一幕，不少的网友也纷纷表示东哥真幸福，不过这一切的一切都是他自己努力而得来的，他也只是一个从农村走出来的孩子，他却通过自己的努力达到了如此高的成就。看到他如此，咱们还有什么理由不努力呢？想要拥有更好的生活，就应该通过自己的双手奋斗去拼搏。对此你怎么看呢？欢迎留言评论。喜欢我，关注我。本视频由新达科技馆原创剪辑配音制作。